一起来听一下这台车的底盘异响，就是这种吱嘎吱嘎的异响声。我们平时在打方向的时候，底盘传出吱嘎吱嘎的响声，走在颠簸路面也会传出这种吱嘎吱嘎的响声。像这种问题，我今天来教大家如何正确维修。只要底盘的胶套出现了老化，都会传出这种吱嘎吱嘎的响声。上的底盘胶套，只要过了3、5年、7、8年以及再长的老车，底盘都会出现吱嘎吱嘎的响声。那在维修的时候一定要找准家，千万不要乱修。有些个别黑心的修理厂会直接给你更换胶套，或者给你更换总成配件。今天我就来告诉老铁们，像底盘配件出现了这种老化的吱嘎吱嘎异响声，在胶套没有出现大裂纹和损坏的情况下，我们根本不用换底盘胶套。我的维修方法非常的简单，无需拆掉底盘任何配件就能解决此异响，只需将底盘的汽车胶套静音保护剂喷到所有的胶套上，就能解决这台车底盘出现的各种吱嘎吱嘎的异响声。只要是汽车上所有的胶皮配件出现了老化，都可以选用这款保护剂进行喷射。汽车上的胶皮配件到了3、5年都会出现老化期，我们在胶套没有出现老化之前，都给它喷上这种保护剂，能防止胶套老化。有的胶套老化呢，出现异响声，喷上它还能缓解胶套的使用寿命，让胶套更加富有弹性。操作起来也是非常的简单，车主自己都能用。看到所有的底盘，只要有胶套的地方，我们都给它进行喷射，就能缓解胶套出现的老化。牌的胶套以及各种球头的防震套，一旦出现了老化，就会导致我们的配件出现了更换总成的现象。有了它，我们无需更换总成，直接保养胶套就可以了。还有我们的半轴4个内外球笼上面的防震套，过了3、5年也会出现老化，我们提前都给它喷上，防止胶套老化。尤其是最常见的打方向的吱嘎吱嘎异响声，我们只需将减震器上面的顶胶进行喷射就可以了。减震器上方的顶胶一旦出现了老化，就会出现打方向吱嘎吱嘎的响声，我们无需更换顶胶压力轴承。还有最常见的，我们的轮胎出现了这种裂纹，出现了老化的现象，我们提前都把轮胎的表面上给它进行喷射，还可以让轮胎的使用寿命更加长久。总而言之，它就是一款保护所有车上带胶皮配件的一款胶皮保护剂。有了这款保护剂，我们车上所有的胶皮配件会使用的更加长久。这款保护剂效果非常明显，下面咱们来试一下底盘还有没有异响了。经过搬动了底盘平衡杆的胶套，现在异响声已经消失了，没有吱嘎吱嘎的响声。再来转动一下前轮，看看底盘还有没有之前的吱嘎吱嘎响声，异响声也已经消失了。之前打方向的吱嘎吱嘎的异响声也已经没有了，下支臂的胶套我们也检查了，异响声也没有了。就是这一款非常好用的产品，我把它挂在了左下角。老铁们呢，每个人都去留守一单。过了3、5年的车，即使胶套没有异响，我们也一定要给它进行喷射一下，把胶套进行保养，防止胶套出现老化。家里车多的老铁们可以直接买2瓶装的，价位更划算。保质期3年，这3年之内，只要你底盘有异响了，直接喷就可以了。看这底盘配件，现在逛动起来，这个胶皮一点吱嘎吱嘎的响声都没有了。此台车我们就以不换件的方式把问题给车主大哥解决了。来的时候这车的底盘吱嘎乱响啊，现在有了它，我们不需更换任何底盘配件，